请你们分行去给我。如老鹰展翅高飞，如水手乘风破浪，开创属于自己的美好未来。将来的日子里，不论是欢喜是悲伤，是欢笑是泪水，都期盼你们能抽空回母校，与我们分享国中生活的酸甜苦辣。最后，祝福各位毕业生红尘万里，珍重再见。大校生代表胡永轩。
我们在立新国民小学的点点滴滴，球场上的恣意欢笑。不要乱丢啊！我以为他那个也是。年前。